大家好，我是张大刚，今天继续给大家带来了主角搞了半天，终于要把自己搞死的不热血格斗番刃牙。上集说到，年轻的阿里和年轻的永次郎见面之后，惊讶于永次郎成为地表最强的梦想，阿里请求他能指导一下自己的孩子。永次郎说的没错，他追求的战斗风格绝不只是针对拳击，而是能够应付任何攻击的自由战斗方式。在他的招式中，很少有格挡和小躲闪，绝大多数用的是后撤步和后侵，因为这是能应付包括拳击在内的各类攻击。但是为了逃避征兵的3年空窗，让他失去了步伐。阿里留拳法终成泡影。但当永次郎问起他是否引以为耻的时候，阿里却并没有回答。此时的小阿里还是个毛都没长齐的小屁孩，但拳击倒是学得有模有样，扑上来对着永次郎就是一顿输出。一看伤害零，永次郎慈祥的伸出指头，一个脑瓜崩把小屁孩弹飞8丈远，还不许人家哭。看着这个样子的小阿里，永次郎满意的表示，这孩子或许能和自己的儿子成为朋友。确实，不仅当了朋友，人家还在以后要抢你儿媳妇。画面转回现在的日本，刃牙中毒之后忌讳行医，跑到深山老林里找他的老熟人护林员安藤要偏方。这种天然的毒，就连医院都没法治，安藤只好拿出他压箱底的老偏方，让刃牙在这儿安享晚年。刃牙带着烧香来到一处山洞，里面整整齐齐的耳朵摆放着许多猿人的头骨。刃牙来到这里是来见自己的老朋友小夜叉猿，一种栖息在飞弹山的迷之大猿，也是那场最强淘汰赛的选手。回到家之后，刃牙遇到了来看望他的烈海王，结果刚打了个招呼，烈就一拳呼上去打晕了刃牙。紧接着一架直升机降落，烈要把刃牙带到中国去治疗，而且什么手续都没办就直飞中国。当中国边防是吃素的嘛？这么大个直升机，人家又不瞎。剧里强行解释为烈在中国非常有威望，反正等到刃牙一觉醒来，他已经到了黑龙江的白灵寺，这里正要举办100年一度的大擂台赛。烈请求自己的师傅刘海王让刃牙参加比赛，即使他是个身中剧毒的17岁孩子。为了证明刃牙有参赛资格，烈提议找一个厉害僧人和刃牙比试，如果刃牙赢了就允许他参加擂台赛。于是刘叫来了海王护谱张阳王对战刃牙。阳王海王，那之前会不会还有狐王河王啊？好怪！面对无比瘦弱的少年，张阳王非常的轻敌，决定要一招解决了他。更过分的是，在他攻击时，刃牙居然张开双臂毫不设防，张一拳挥出，却只打中了残影。刃牙扑下身子，将其紧紧抱起，又轻轻放下，张的拳头对他毫无效果。恼羞成怒的张又是一脚踢出，刃牙故技重施，再将他抱起放下，非常的从容不迫。刃牙不主动攻击，但张的招式也不能伤他半分。僵持了一会儿之后，意识到自己赢不了的张只好认输。刃牙获得了参加大擂台赛的资格。晚饭的时候，刘海王给他们讲述了大擂台赛的来历。他的前身是古希腊的自由搏击赛，从中国拳师李海王以中国拳法打败了罗马人成为冠军开始，就不断的有中国人跑去罗马砸场子，中国成了罗马人无法跨越的壁垒。罗马人称他们的功夫为东方之龙，而闻风丧胆，丝绸之路也被称之为了龙之路。在深知本地人无法在比赛中胜出之后，罗马亲手结束了古希腊的搏击历史，但传统并未就此断绝，而是被留在了东方。在这100年一度的格斗淘汰赛中，全国各地的海王都会齐聚在此，然后通过格斗选出最厉害的海皇。中国拳法内涵高深，烈让刃牙参加比赛，就是为了让刃牙在战斗中找到治疗的方法。而且刃牙的父亲永次郎也会参加擂台大赛。好家伙，一听父亲参赛，刃牙立刻雄起，与之相对的却是伤心欲绝的烧姜。以刃牙现在的身体状况参赛，那简直是死路一条，更别提现在刃牙一用力就会疯狂吐血。但是烧姜根本阻止不了他，刃牙活着的目的就是为了和他的父亲战斗，仅此而已。在这之前，小阿里和永次郎还在东京见了一面。小阿里认为自己完成了他父亲的阿里流拳法，头铁的没边，非要和永次郎比试比试，然后戴上手套就是一拳挥出。永次郎悠闲的一招捏爆了他的拳头。阿里是重量级选手，却有着轻量级和羽量级的速度，但小阿里更快，速度达到了银量级和草量级。说着，永次郎一脚袭去，比刺拳还要快的速度让小阿里勉强闪避，但紧接着永次郎就躺倒在地，问他这个状态要怎么应付。这个姿势是之前的比赛中朱寿对阿里使出的苦肉计招式，即使是阿里也只能一遍一遍的让他站起来，根本就不能近身。永次郎实在想看看小阿里要怎么应付，却没想到小阿里直接摘了拳套，放弃攻击。格斗技本来就是弱者为了从强者手里保护自己诞生的，现在强者自己躺下了，他还有必要做别的吗？说着直接转身就走，根本不理永次郎。永次郎气得怒发冲冠，一拳轰碎了房门冲了出去。但走廊上哪里还有小阿里的身影？耍人反被耍的永次郎只能无能狂怒，一脚下去，震得整座大楼都在晃动。得意的小阿里转头来到中国白灵寺提出参赛请求，却没想到他的对手胖和尚一上来就和永次郎一样躺倒在地。当然小阿里这一次没有选择转身就走，而是蹲了下来。胖和尚见此就
就是一招无影脚直踹门面，但小阿里更快，轻松躲过了所有攻击，两下锁住了胖和尚的腿，就是这个姿势有点微妙，然后对着胖和尚就是一拳，把人打得站了起来，站起来就好打多了。小阿里2套连招下去，直接把人打得再起不能。见此，刘海王不禁感叹，如果擂台赛再早30年，真想让他的父亲参加。第二天大赛正式开始，观众齐聚竞技场，参加比赛的一共有12位海王，中国本土的刘烈、孙杨、陈楚、毛李范9位海王，泰国的萨姆旺海王，日本的季海王，以及美国的多利安。好家伙，多利安都痴呆了还要上，海王头衔果然不能白拿。除了惯例的12位海王，还有已经146岁高龄的前任擂台冠军郭海皇，以及小阿里、永次郎和刃牙共16位选手。而第一场的对战名单正是永次郎对战刘海王，但这是永次郎第一次参加正式比赛，为了测试他有没有资格对战中国的拳神，裁判在场上准备了由40片瓦片形成的瓦塔，只要能轻松打破10片以上，就算他过关。永次郎一掌下去，40片瓦片轻松粉碎。对于这种测试，永次郎非常不屑，觉得是一场无聊的表演，不管是石头还是木头，对这些东西肆意的破坏践踏，只是因为他们没有生命，不会反抗吗？但刘海王却说，拳法是为了弱者而存在的东西，坚不可摧的东西，在某天能被自己打破了，不伤害任何人就能获得成长的实感，才是修行的真实意义。永次郎浑身气势暴涨，走上前去，两人的比赛正式开始。但刘海王的攻击刚到眼前，永次郎的整只手掌就已经插进了他的侧脸，还漫不经心的表示让他不要动。刘面无狰狞，浑身颤抖的握住了永次郎的手，却被一掌掀翻在地，有什么东西飞了出去，落在了观战武术长老手上，赫然是刘海王还在滴血的整张脸皮。刘海王居然就被如此轻易的打败了，见老师被如此羞辱，脸怒气冲冲的冲到场上，就要和永次郎决斗。没想到的是，刘忽然捂着手帕，颤巍巍的站了起来，阻止了烈的入场。你是想毁我名声吗？说完，他猛地将手中的布一挡视线，一脚直冲永次郎胸口。可这一脚只踹烂了永次郎的衣服，永次郎同样回以一脚，正中刘血肉模糊的脸。这一下胜负真的定了，拳神惨败日本选手。第一回合的比赛就引起了轩然大波。第二回合战是楚海王对战小阿里。上场之前，烧江找到了正在热身的小阿里，小阿里这才知道她是刃牙的女朋友。对于非常担心刃牙的状况而痛哭的烧江，小阿里发挥出牛头人的优良血统，一把将烧江抱进怀里安慰。比赛正式开始，楚海王身形高大如同巨人，相比之下，小阿里就像个小孩一样。锣鼓敲响，楚海王率先发动攻击，一脚踹出，小阿里轻松躲过，对着楚海王的裆部就是一拳，剧烈的疼痛让这位壮汉只能捂着裆倒在地上按表走。但很快，楚海王又挥起一拳，猛地抱起，一拳接着一脚的朝小阿里袭去，但每次都被轻松躲开。小阿里那一拳给了他不小的伤害，要过一段时间才能进入状态。几个回合下来，楚海王大吼一声，挥出一拳朝着小阿里的面门而去，他的状态恢复了。但还没等观众开始欢呼，小阿里后仰躲开，迅速挥出一拳，高大如同巨人的楚海王就在这一拳之下倒地不起。原来小阿里不是在等楚海王恢复，而是在找可以一拳决出胜负的出拳机会。自己的主场连败2场，让观战的长老们脸上有些挂不住了。第3回合战斗的是李海王对战刃牙，但刃牙的身体完全就是强弩之末。烈告诉刃牙，李海王是全国最厉害的独手高手，一上来就能和他对战，无疑是幸运的。这一说法无疑激怒了一旁的烧江，对着烈就是一顿拳打脚踢。刃牙一把抱住烧江，他为自己做的已经够多的了。刃牙向他保证自己绝对不会输。比赛正式开始，命不久矣的刃牙是否战胜海王获得胜利？欲知后事如何，记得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